搭讪拍摄。其实是一个美女不尔多的地方，今天我们就来商场找美女拍照。谢谢 M4 Camera Store 赞助我 Olympus， 待会会有一些镜头是用 Olympus 拍的，拍一些影片跟照片是用 Olympus 的 video 跟 photo， 我们来看看它的效果是怎么样。我们到了这间 Amazon Square Mall，这是商场里面，现在去找美女，吉打州的美女很多，我们来找吉打州美女拍照。看到那边有一个小姐姐蛮美的，我们就走过去问她吧。嗨，小姐姐有空吗？请问可以找你拍个照吗？这是我之前拍的作品 ，OK 吗？OK， 可以走。小姐姐跟小帅哥，这家是 Olympus 相机。这里是 Olympus 相机 video。Olympus 相机的 video。M4 Camera Store 再借我一莱卡相机，就是莱卡相机。莱卡拍的视频。今天不做吧，今天。这里是用莱卡拍的视频。也感谢 A 路赞助我地方拍摄，谢谢 A 路。要买眼镜找 A 路 ，Amazon Central Mall， 吉打州 ，Hello Star。